嗨，大家新年好！国内的大年初二，我们这边大年初一，给大家拜个年，虎年大吉。今天我会去拍一集房子的视频，像上面一集 Altair 的三房空镜看房视频一样，这集还是一个空镜的。所以我在想，可能今天如果单纯只发一集这样的 Vlog，大家会说你太敷衍了。那么我们就两线并行，一边拍日常生活记录 Vlog，一边拍空镜的看房视频。大家知道吗？最新的 iOS、iPhone 的这个操作系统，可以在你戴着口罩的情况下解锁了。它只扫射你眼部周围的这个面部特征就可以解锁。然而，对于我来说，我需要一个戴着口罩又戴着墨镜还能解锁的 iPhone，你能做到吗？如果你们还不知道的话，苹果最近放出了一个新版本的 OS，macOS 叫做 Monterey，蒙特利。它有一个非常赞的功能，简直是我们梦寐以求的功能。就是过去你想用两台电脑，或者是加一个 iPad 多台的设备，你可能会需要用到几套鼠标。比如说我用这套鼠标控制这台电脑，用这套键盘和鼠标，触控板控制这台电脑，然后用手去控制这台 iPad。现在它出了这个新的功能，你可以用一个鼠标和键盘控制三台 Mac 也好，iPad 也好，笔记本也好，whatever，三台串联在一起。我现在在尝试 set up，待会给大家演示一下，超赞！这是我们梦寐以求的功能。吃饭了，吃完饭接着搞，来看我们今天中午吃什么好吃的。What is this？今天中午吃田鸡，也就是青蛙，好残忍啊！女蛙，我们人总是吃别的动物，哎，太不好了。我认识很多人都是素食主义者，只吃菜，不吃肉。植物也是有生命的，是啊，肠子这些。对啊，人家都是有生命的。好吧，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百香果，加点绿茶喝。这个百香果是我们家自己院子里种的，我们家院子里还真的种了不少东西呢。奶奶广东人，所以会喜欢种一些东西。上次什么小番茄是吧？也是我们自己种的。等这些树全部长起来，郁郁葱葱的，还有一些果实、花朵，就比较符合我的预期了。有没有？还在升级，有点慢。我们家领导的投食已经开始了。领导说，我买了这张站着办公的桌子，会又瘦好几斤，所以他加强投食，又是蛋糕，又是绿茶，是什么咖啡星冰乐？哇！我在健身和减肥的路上，这个敌军太强大。如果你们也看他的影片，叫 Casey Neistat，他的办公室是他一个非常著名的影片的一个背景。所以我现在在尝试去 build up 我的一个背景，但是好像没找到。这个工作台好像不是很有特点，我们家的院子也没什么特点。还要想想办法，让大家一看就知道这个地方是李飞要拍影片的一个地方，或者是很多时候你没有办法在室外行走拍你有趣的一天的工作的时候，你需要坐下来跟大家聊个什么东西的时候，你希望你的背景很有趣。我还在想办法，但是我还没有。找到我自己的方向和灵感，大家可以给我一些灵感。
OK， 准备出门干活了，所以今天要带一位老客人看房，还要拍摄，因为是空镜，所以我不会上镜，所以我今天要穿的稍微舒服一点，因为我拍摄的时候要移动，要有很多工作要做，但是又不能太休闲，因为还要带客人，所以选一套稍微中规中矩。一天 Dylan 帮我列举了很多，还帮我拍了照片，但是我怎么脑海里一点印象都没有，我要怎么穿，我要怎么穿。去拿我的手机看一下 Dylan 帮我配的照片。刚才把这个闲置的电脑翻出来的时候，看到了两本书，是我国内的一个观众朋友送给我的，镜头的语法，电影语言的语法。我的妈呀，这么好的书居然被我闲置了啊！太忙了，没有时间看，但是这两天要把它忙里抽空看一下。用拍电影的方式拍 vlog， 那基本上就是我觉得是碾压级的这种手法，开玩笑，就拍着玩 vlog 纯属兴趣爱好。刚换衣服的时候接到一个电话，又有一个买家给我们119 Turnstone D offer。 那这个房子我们已经做过一个周末的 open house， 就我前两天拍的 Serena 主持的那一间。那这两天呢，陆续就会有 offer 进来，如果有很好的 offer， 我们可能直接就接了。所以观众朋友们，如果你看我的 video 对那间房有兴趣，还没有联系我准备下 offer 的，抓紧时间，这种在 Altair 的入门级别的房子不会等人的，刷就走掉了。刚敌军进来问我为什么没有吃蛋糕，我就没理他，装作在回邮件，然后他一边叹气一边自己吃两口。通常我拍 vlog 是用这个12-24毫米超大超广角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么广角，但今天拍房子会用这颗14毫米，这光圈更大，然后更轻，在那个平衡器上稳定器上更好调整。 Let's go。 离开家的最后一秒钟系统装好了，不过来不及展示，回来再给大家展示。在 Altair 小区门口等客人，收到了 Escrow Officer 的邮件，我们有一间房子 10 Weathersfield， 我从来没有拍过视频的，只是在有一集视频中 mention 了一下就被卖掉了。我们现在这个房地产市场就是这样，有很多很多的房子可能不会推向市场都已经卖掉了，所以如果看我视频的你们有想要买房的，请跟我们联系，我们手里有很多 off market listing， 比如说我现在在 Tustin 有一间50多万，不到60万，58万的房子，能够租到2700-2800三房的 condo。 哦，我前面视频中出现过，我去看那个房子的状态的时候，还有 Coto di Casa， 我们有一间大豪宅300多万的，也在准备上市，这两间在准备上市。还有一间Wana 我们还有一间山景泳池豪宅。对，所以我们陆续还会有一些 off market listing。 哦， San Gabriel 我们也有一间70多万的。对，所以我们有一些房子不会推向市场了，可能就不到市场这一步，我们线下的这些买家就直接对接完成了。所以如果你们想要买房，可以跟我们联系，看我们手里面的房源有没有符合你们要求的，当然必须是我们的独家代理的买家，我们才会推荐给你们。然后如果想要卖房的话，对，一样 same thing， 我们有很多代理的这个独家代理的买家，就是这些买家只跟我们签约，只跟我们走的，你可以跟我们联系，看看你的房子是否可以跟我们的买家直接匹配上。这组客人不方便上镜，就不介绍给大家认识了。再给大家看一下这间房，下一次出现在我视频中应该就不可被交易了，应该就在 escrow 里面了。对，很漂亮的房子，这些灯都是屋主新换的，然后这些家具布展是我们做的，是不是也很 nice。 屋主把房子交给我的时候完全不是这样。对，我很少拍这种 before and after 效果，但我之后要不就抓一个拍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吧。所以这些布置完了之后，屋主进来都惊呆了，这是我家，说可不可以现在不卖了，我说走。
带客人看了房子之后，再来看看我们的会所。Altair 的会所是很出名的，非常高档，设计的非常好。我们泳池是 Z 字形的，之前有航拍拍摄过了，因为泳池里有其他的居民在，所以也不好过去拍摄。但是看一下会所里面吧，台球桌、会客厅，然后这边简易的厨房吧台，外面还有外面的厨房 ，BBQ area， 乒乓球桌。带客人看完了房子，我回去拍我们的这个四房的 video， 客人走了。我这组客人还是蛮可惜的，两年之前就带他在我们小区 Woodbury 买过房子，那么巧买的就是前面我发视频讲一个客人因为转钱转不成而没有办法被迫退出交易的那间房的 agent 的房子。这个讲有点拗口啊，哎，就直接跟大家讲吧，就 Joyce 林是 Woodbury 比较多 listing 的一个 agent， 我俩关系也比较好，那个时候他就是买 Joyce 林的一间房，结果因为疫情刚来的时候他就很恐慌，他说这个可能疫情来了房子要跌价，他就不买了。所以我上次在拍视频的时候提到过，我说已经第二次晃脸跳一次了，真的很抱歉。但是对，两年过去了，他说啊，看来对吧，当年的判断是不准确的。但是我也跟他讲了，这个人是没有后眼，你不知道，没有人可以真正预测将来发生什么事情，所以就把握现在就好了。现在这个形势，我们既然你迟早都要买，总归要买一间，那就现在买吧。OK， 在开始拍摄之前，我想分享一下我是怎么样把我的待售房源做好准备的。像现在这间房子基本上已经布置完毕了，打扫完卫生，做完 staging， 但是我还会做最后的一些小的调整，就是看到一些东西我会把它收起来，或者是哪一些地方我觉得不 make sense 的，就实际的来演示一下。我代理的房源呢，我基本上是会想要这个灯全部在打开的状态，不管它的光线是好还是不好，就灯全部都开着，这样的话会达到最佳的一个展示的效果。然后有一些东西当然是要收起来的，之前我们拿到房子的时候台面上比较多的私人的物品，锅碗瓢盆啊之类的，我们全部收起来。像这里其实这里是不符合我的要求的，比如说这些东西是不能出现在买家的视野中的，小的一些包括这个食物也不能出现在买家的视野中。这么做的原因是因为你要尽量的隐藏你的生活痕迹和生活气息，让这间房来参观的人走进来之后就觉得这个房子已经做好了准备，他付钱把它买下来就可以搬进来住了，而不是说你有很多的私人物品，你让来参观的人觉得我是来看别人的家是什么样子，所以你要给他这个家已经为他做好准备的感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隐藏你现在的生活气息，这是为什么如果已经搬出去的房子做好 station 之后展示，平均会比仍然在住的，比如说租客在住或者是卖家在住的房子要多卖5%到10%这样的一个价格。包括这些脚垫，这是实际生活中会用，但是展示的时候都会降低房子的美感的东西。所以有观众夸我拍视频说拍得很好看，美感啊、构图啊各方面等等，我觉得其实卖房子是一样的道理啊，就是怎么样能够让一个房子也好，让一个画面也好看起来很漂亮，展示的感觉很好，我觉得道理是相通的。这两块就像两个大补丁一样在这里很难看，我要把它收起来，找个地方把它藏起来，卷一下，如果没有地方的话就会把它放到车库。
这是我们一楼的卧室。 OK， 这个就完全不符合的要求，要把它们给收起来。这些是原来屋主的家具，其实也蛮不错的，但是因为我们卖房的标准跟居家的标准不一样，所以就全部被移到车库来了。 OK， 那这样的话一楼的杂物基本上都已经收起来了，我们到二楼还是一样啊，把所有的灯打开。洗衣房的这些小东西你不要小看它们哦，非常重要的。关于厕纸一定要收起来，一定要收起来，包括所有的马桶盖要盖上，这些都是标准的流程和操作的规范。我之前也看过一些其他的房源，哇，首先不讲它收拾怎么样，照片是用手机拍摄的，角度横七竖八，甚至有一些还把别人家的宠物都拍进去了，那个标准就实在是太不规范了。很多时候房地产协会都会因为这些不规范的操作给你开罚单的，当然就更不要讲它没有办法把房子卖出一个很好的价格。 OK， 这些都是非常简易的用品，会非常降低房子档次的，我们都要让它消失。我突然意识到拿这个房子来去跟大家讲我们是怎么把一个房子准备到展示的状态的是一个错误的案例，因为这个房子状态很好，我们只是做了很少量的工作，比如说把那个窗帘摘掉，把这个窗帘摘掉，然后家具就进场了，打扫卫生，收拾一下物品就可以了。大多数的案例不是这么简单的，比如说房子比较老旧啦，屋主在住了，租客在住了，我们有大量的工作要做 touch up， 甚至要改柜子的颜色，甚至你要换地板， kind of remodel， 去把一个房子变得很好。所以拿这个房子来举例是错误的，不要以为每个房子像这样这么容易就搞得这么好，不是这样的。那我后来又想去分享一些怎么拍摄房子，但我觉得随便构思了一下都是一个很庞大的话题，从器材到如何运用这个角度到拍摄的逻辑等等，好像放在这一集 vlog 里面就太臃肿了，所以先不讲这块话题，以后专门介绍给大家。那这个房子的视频呢，我会在右上角单独放一个 link 大家去看，所以现在先不跟大家聊了，我开始构思怎么拍这个房子了。把电视调好，美景和音乐刚开始拍摄，天就阴了下来，光线变得有点不太好，所以今天可能没办法完成视频的拍摄了，已经下午挺晚了。不过没关系，明天我们的专业摄影师会来拍照片，那我跟他一起，我来拍视频。那明天拍照片，后天拿到照片，差不多后天我们上市，又是一间会被疯抢的房源。虽然还没有照片和视频，但其实这间房源已经对我们内部独家签约的买家开放参观了。 Serena 跟 Mary 都已经带人来看过了，我们有一个买家已经 offer 了比要价还要高的 price 给 seller， 但 seller 说既然都已经布置好了，还是先上市做一个周末的 open house 再看看情况吧。所以还是那句话，如果想要找我们买房卖房，我们有一个内部的 VIP list， 我们会把你放到 VIP list 上面去。今晚有一个从纽约赶过来的客人，一个买家买了 Two Brothers 在 Meadows 小区的房子过来选升级的，我们会一起打球，所以先回去编辑一会儿视频。通常我是不吃晚饭的，但待会儿我要稍微吃一点补充一下碳水，不然打球没力气。跟 Dylan 还有 Jack 还有谁，我们几个人打打球。所以今天的 vlog 差不多就这样了吧，我觉得也讲蛮多话的。看那个2154的 buyer 说 land 的同时他已经放款了，那应该今天或者明天就 close 了，他要过去看一下，我现在过去。我们另外一间在 Costa Mesa 的房子之前也拍过视频的，在我去滑雪度假之前拍过一段视频的，明天也要 close 了。我有时候真的很，也不能说佩服我自己吧，就是很惊讶我自己可以同时做这么多事情，一边卖房子一边健身一边拍 vlog， 很多很多的线程在同时进行，
然后虽然有时候会忙得焦头烂额，你知道吗？但其实大部分时间都还整理得不错。我觉得买卖房子可能是唯一一份让我可以把主业跟副业或者说兴趣爱好相结合，在时间上又不互相耽搁的事业或者是工作了。你看我们的 Ten Weathersfield 今天 close， 2154明天 close， 然后我们这两间房源马上会进 escrow 啊，因为还没上市啊，但是很快会进 escrow。然后我还可以明天早上去健身，今天早上去健身了，其他小伙伴都没去，因为今天大年初一嘛，我们这边初一他们都请假了，我自己去的。回来之后我还有时间可以做很多我喜欢的事情，比如说研究数码产品啊，最新的系统啊，拍 vlog 跟大家这样沟通。然后就觉得工作事业爱好各方面都不耽搁，我觉得这可能是我在现在这个时间节点，现在这个时代背景下我能够找到的唯一的一份工作让我这么自由的享受我的生活。我真的很感恩，我觉得我很幸运。当然我最感谢的还是大家对我的支持和关注，没有你们的话就不会有我今天的成绩。我从第一年做第一单开始就是我的观众，我的其中一位观众推荐了他的亲戚，他的叔叔舅舅给我，然后陆续绝大多数都是观众朋友们在支持着我的事业。我真的很感恩，从我心里发自内心的感谢你们。